大家去吃沙县还是肯德基？好不容易来一趟，不得吃点当地特色呀！1000块经费去海边，还不如让我在公司挖个海出来呢。1000还不够，我都说咱们团建周末坐公交去西湖逛逛得了，还能省300。让老板带多宝去约会，非逼我在这么漂亮的地方站你。老板，他们上月迟到扣了10000多，要不用来团建？耶！啊！我一直帮大家存着，出去玩喽！大总就要到西站，都给我打起上分的精神。团建就是换个城市开会嘛。老板一点都不体恤员工，妄想上市，上夜市吧他。就是。待会儿谁拿下客户，奖一个月工资。好的，老板，随时听到您的差遣。好哎，有种你快心肠碎片。没骨气，1800都这么卖命。时间都过了，大总怎么还没到？老板，大总到的不是西站，是北站。啊？西站？西站在哪呢？靠，是北站。小赖，你们还挺准时的嘛。总，老板，我给你把大总接来了。好样的，小赖。大，张总。大总，你来一路辛苦了吧？不会，这车可宽敞了。那当然，这可是自带5平米 Big House 的 iY Plus， 前排座椅放倒，秒变1米8大床。大总，你要是累了，我可以直接躺。平时周末我经常开车去玩，累了躺平就睡。我说怎么总是电量不满？原来这600续航都被你玩完了。完蛋，说漏嘴了。老板，你真会挑，这车可太好用了。那可不 ，iY 八月上险量26713台，遥遥领先其他纯电 SUV 呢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先去开会吧。好。老板，我先去停车。大总，停。老板，车位太难停了，玩完就回去。那你慢慢来，别把车给挂了啊。好嘞。再见啊，大总。小赖这次表现不错，奖金转给你了。谢谢老板。工资最低的拿了奖金，赚大了。哎。我用奖金请大家去金沙滩玩吧。真的？大侠小赖，19800都可以开走 iY 了，还能剩200。多少？奖励一个月工资，那不是1800吗？好孩子，我们刚众筹了200，抽2000，自个儿玩，啊。